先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大腿内侧轻轻夹球，让你的骨盆底心慢慢靠拢，有憋尿的感觉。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试着做骨盆底的收跟放，就在这个位置夹跟放。那我们做深蹲的时候，骨盆底慢慢放，慢慢放，舍不得的感觉。好，你有在做重训吗？还是你因为生产有一些漏尿的症状呢？你知道骨盆底肌的训练可以让我们预防漏尿，甚至让我们增加我们的紧实度。我是物理治疗师詹梦玉，也是皮亚提斯老师。今天让我来教你们怎么做吧。那所以生完很久，一定不用你说你妈练这个有用？当然有用啊。想要教一些关于骨盆底肌的训练，希望这些运动可以融入你的日常生活中，让你的骨盆底肌变得更紧实，减少一些不该有的困扰。我们上重训课，重量带上来的时候，会让我们的腹内压变多，当我们骨盆底肌 hold 不住的时候，就有漏尿的风险。其实产后大概在3个月内都会有一些漏尿的情况发生，但这都还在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但是如果你产后3个月后甚至半年都还有持续漏尿的情况，可能是骨盆底肌在生产过程中有受伤，或者是在怀孕的过程中骨盆底肌已经被撑得比较无力松弛了。所以我们会借由一些运动，希望可以把骨盆底肌的力量带回来，增加骨盆底肌的支撑力、托高能力。藉由骨盆底肌的训练，可以让我们的阴道变得更紧实，那也会让我们身体的支撑能力更好，增加我们的腹内压，让我们脊椎更稳定，减少一些下背痛的症状。另外训练骨盆底的一个好处，就是在你想尿尿或者是你想放屁不能放的时候，它可以憋住你的屁跟尿。有哦，其实很多中年妇女她们会漏尿，是她们不知道骨盆底肌怎么出力，所以藉由这样的运动，知道哎，我的骨盆底在这，我可以怎么样的去用力，其实对她的漏尿症状就会有明显的改善。关于骨盆底肌的生理解剖啊、构造、功能等等，我们可以参阅第一集哦。正躺，然后大腿内侧轻轻夹球，两手放两边。好，所以是伸直你的膝盖举向天花板，这时候感受你的下腹部已经开始在出力了。缓缓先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大腿内侧轻轻夹球，让你的骨盆底心慢慢靠拢，有憋尿的感觉，再慢慢松开你的球，再把你的骨盆底慢慢的松开来。好，再一次我们轻轻往内夹，骨盆底肌轻轻靠拢。好，松脚，骨盆底肌轻轻放松。那如果在家里是没有球，或者是能力更好的朋友们，我们可以直接不使用球，直接做脚的开跟合。在开合的过程中，骨盆底肌同样的是慢慢的放松，跟轻轻的往内收紧。好，记得过程中你的后背这里是没有小洞的哦，是贴平地板的。那第一个动作我们就做最常见的深蹲。在健身房的时候可能会抱一个重物，或者是手扛杠这样放着，在过程中因为重量有下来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试着做骨盆底的收跟放，就在这个位置夹跟放，然后注意在放的时候要慢慢放，不能一瞬间就松开来。好，再次夹跟放，好，再站起来。或者是当你往下坐的时候，你要有骨盆底肌慢慢放，舍不得放的感觉。当你站起来的时候，骨盆底肌要夹跟 hold 的感觉。来想这颗球是我们的哑铃，是个重量。在我们做深蹲的时候，骨盆底慢慢放，慢慢放，舍不得的感觉。好，到底了，好，骨盆底靠近，人顺势站起来。好，再一次哦。好，让我们慢慢往下，骨盆底舍不得放开，慢慢的往下松开。好，吐气推，夹上来。接下来我们要示范的动作是单脚的罗马尼亚硬举，双手可以上一个重量，那也可以空手往前伸。好，在这个 hold 住的动作过程中，我们也可以去控制我们的骨盆底做收跟放，切记放的时候请我们一定要慢慢放哦。好，再做一个收放，那你也可以搭配动作，当你下的时候也是慢慢的放开你的骨盆底，舍不得放的感觉。好，当你站起来的时候，骨盆底互相靠拢，站起来。刚刚教了3个运动，可以的话一天最少做10下。看似很简单的骨盆底运动，其实是很重要的，尤其是对有重训需求的女生来说，有力的骨盆底可以让我们的核心更稳定，在运动过程中会避免伤害哟。好了，好了。